卡努台风暴风圈持续往台湾靠近，气象局预估在今天中午前后，暴风圈将会擦边东北角陆地，北部降雨明显，中南部明天风雨也会增强。最新的台风动态，马上来看气象局的最新说明。第6号台风卡努的现况来做一个说明。那从现况上来看卡努台风目前的中心位置呢大约是在台北的东北东方约350公里的海面上。那过去的移速上来讲是比较缓慢的，有点呈现缓慢前进甚至滞留的一个现象。那强度上来说，它目前的近中心最大风速还是维持大约是每秒45公尺。那暴风半径的大小呢，还是维持280公里。那未来它的行进的方向、行进的速度是比较缓慢的，那将缓慢的朝我们的东北方的近海上来前进。那深夜到凌晨这一段时间，应该是最接近我们的时候。之后呢，就会向东北方缓慢的回转。那这样的路径之下我们已经对我们的它已经正在威胁我们的东北部跟北部的近海。另外在陆地上呢对我们的北基宜这几个地方也构成威胁所以我们在今天的11点30分还是持续针对卡努台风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那提醒这些海域的航行作业船只要严加戒备。那这些地方陆地上的民众呢也要多加的注意。那要提醒大家的是，它目前的移动速度是比较缓慢的所以在导引气流比较不明显的状况下，那它的路径的变化可能会有一些不确定性的存在。那也请大家要留意我们最新的天气预报。那再来的话，至于对我们天气上的影响，我们首先要谈的就是风力的部分。从观测的风力上来看目前出现比较大的风力还是在基隆北海岸跟绿岛兰屿以及恒春半岛这些地方。那基隆北海岸这些地方已经观测到10到11级的强阵风，那澎嘉屿也有观测到12级的强阵风，兰屿的部分有观测到12级的强阵风，那恒春半岛也有观测到9到10级这样的强阵风所以这些地方都是风力比较大的部分那另外的话，在北部的沿海，在新竹以北，那也普遍观测到7到8级的强阵风。那在台东的部分呢也有8级左右的强阵风这些地方也是风力稍微大的地方。那从今天晚上到明天凌晨的预测上来看，我们知道台风大概在今天的深夜到明天的凌晨是比较接近的时候所以今天在台风靠近的过程中，风力的部分呢还会略微的增强。从趋势上来看，风力上稍微的增强。那风力比较大的部分呢，在桃园以北、宜兰、恒春半岛跟绿岛兰屿是相对风力比较大的地方容易出现9到10级的强阵风。那甚至在我们的基隆北海岸还有可能出现11级的强阵风，绿岛兰屿呢也有可能还是有12级强阵风发生的机会所以请大家在风力上还是要多加注意。那在悬挂物还是要注意捆扎比较牢靠一些那再来的话，海面风浪的部分，从观测的部分上来看我们在北部海面、东部海面跟东半部海面呢，普遍都已经观测到3米以上的浪高，而且有长浪发生的现象。那特别是在花莲浮标跟苏澳浮标，它的浪高呢有来到5米以上包含龙洞浮标这些都是浪比较大的部分也要特别的注意。而且从趋势上来看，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那今天晚上其实浪的部分呢还会再增强。那我们可以看到北部跟东半部海面呢，普遍可以来到4到5米这样的浪高，甚至在基隆北海岸还有可能出现6米以上的浪高这些地方都是要特别注意的地方浪高比较大，而且有长浪发生的机会请大家还是要特别的注意。那至于雨量的部分呢，我们的现况我们由雷达回波图来为大家做说明现在从雷达回波图上来看比较明显的降雨还是在台风环流附近也就是在北台湾的部分，降雨的区域是比较广的。那另外基隆北海岸的雨势呢是相对上来讲是比较大的。那至于离台风环流比较远的地方中南部地区的降雨呢，主要还是在山区附近。那趋势上来看，我们由定量降水预报来为大家做个说明从今天下午的定量降水预报来看我们北部的雨是持续的，那中南部的雨呢还是会比较集中在中南部的山区。那平地的部分呢，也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雨势。那比较明显的变化会发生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之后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的降雨趋势来看，
离台风比较近的中南部地区，降雨反而会明显的增加。那北部的雨呢，还是会持续所以在山区呢，其实容易有大雨。那在山区其实容易有大雨，那特别是中南部苗栗以南的山区呢，有可能出现局部性的大雨或者是豪雨。那甚至中南部呢，有可能出现局部性的大豪雨所以这部分都是要请中南部地区的朋友们要特别留意的虽然距离台风比较远，但是晚上之后西南风会起来，中南部的雨势会增加这个是请中南部地区的朋友们一定要特别留意的地方。那最后提醒大家，在新竹以北的民众我们要特别注意，我们离台风的中心是比较近的所以风比较强，雨势的上来讲也是相对比较明显。在苗栗以南的民众虽然离台风比较远但是要特别注意，在山区呢容易有豪大雨。那特别是中南部山区呢，有可能出现局部性的大豪雨请大家一定要特别的注意。另外，恒春半岛这一边的风力虽然离台风比较远，但是风浪也是比较大的，而且偶尔会有比较大的雨势。另外，宜兰的北侧要特别注意，风势会比较强。那花东的部分呢，影响上来讲相对是比较小的，但是花东地区呢，今天有可能出现局部性的焚风。那在台东呢，就已经观测到37度以上的高温所以在这边的焚风在台东是相当明显的，请农民朋友们也要多加的留意。另外，绿岛兰屿风浪是比较大，也要特别注意。另外要提醒的是，现在还是在年度大潮的期间所以在沿海低洼地区呢容易积淹水特别甚至会有一些海水倒灌的情况。如果雨势比较大，排水也比较不容易，也请大家要多加留意。那以上是这一节台风动态的最新说明。